臭是有多丑啊，之类之类。短短两个小时的时间，女主播和女高管发布的谣言传遍了半个贵阳市，后果可以说让他们始料未及。那么该怎么对他们的行为定性呢？审讯的时候，这俩人都表示视频不是自个儿拍的，他们只是转发出去而已，不应该承担刑事责任。因为看到这种重大的事情，很多时候人的底线，因为我们转发视频习惯，然后都习惯性的第一时间就是转发。你下头留言问他发生什么事是吧？我当时有人跳楼。是不是有人跳楼？嗯。后来他就回复你了。嗯。但问题是，这俩人可不是单纯的转发视频啊，他们还对这段未经核实的视频进行了信息的添加和编造，问题这就严重了呀。他就自己把那个一家四口被杀，中央商务区发生了灭门惨案，用肯定的语气配上了那个视频，在他的朋友圈发布，所以这条谣言当时就这么形成。所以这俩人的性质是制造和传播谣言，而不是他们所说的传播视频。然而女主播和女高管又发话了，他们发布了不实消息之后也意识到了可能有问题，所以很快他们就删除了，这应该就没关系了吧。因为我感觉不好，有点不好，然后我就删了。然后我看就我一翻了翻看很多地方，然后发的人也很少，然后我就删了。然后发了那条这段话的，他我一个同事，他就脾气暖和，一个人乱发。我看到这句话，我都没得回复了，我就先跳过去把他删了。我再回复了，我说我已经删了，因为我已经意识到不对了。啊，因为那个我同事就把他删了。还说什么？我真的没看时间，这确实哈。如果是对你微信的话，是不是二十分钟？差不多快十。警方表示，虽然你们事后删除了虚假消息，但影响已经造成，所以还是得承担责任。我们最终溯源还是能溯源到他，由于他的那个这个发起，在很短的时间内造成了一个大量的转发，造成了民众的一个恐慌，然后他的这个行为呢是触犯了那个法律的。这两名违法犯罪嫌疑人，当时我们是按照治安管理处罚法对他进行治安拘留十日的处罚。在节目播出的时候，王某和尹某已经回归正常生活了，但是我们有理由相信这段经历会对他们的网络生活产生巨大的影响。在网络时代里，每个人都可以是发布者，也可以是信息的传播者。在泥沙俱下的网络上，如何分辨真伪，保持理性，其实是一个客观存在的不容回避的命题。为什么我们要如此警惕网络谣言呢？因为如果谣言不加控制，就会造成巨大的影响，甚至导致巨大的经济损失。例如2010年2月20号到21号，山西某地即将发生地震的谣言就通过短信、网络等渠道疯狂传播，数百万群众走上街头躲避地震，一度致使交通堵塞，人心恐慌，山西地震官网一度瘫痪，直到第二天上午，官方和媒体发出了公告辟谣，这才止住了谣言的传播。不仅如此，大学生求职被割肾、塑料能做成紫菜等谣言，每隔一段时间就会在网络上轮回，对实际生活、社会生产以及我们的精神健康都造成了损害。所以，国家有明确的规定，制造和传播网络谣言，那是会构成犯罪的。